上周韩国娱乐圈爆出 Pentagon 数名成员的恋爱绯闻，其中 Hui 被拍到预计 IALA 成员随真晃约会照，而 Cube 已经发布声明说两人的确是恋人，但已经分手了。另外还有 YUTO 被传与 CLC 张瑞恩交往，但被公司否认并表示只是朋友关系。不过 Hui 和 YUTO 绯闻爆出的前一天，Pentagon 的 rapper 丹丹 E-Dawn 却传出和师姐炫耀是恋人关系。 Cube 娱乐圈是否认了绯闻，却在隔天由炫耀亲自透过媒体和 IG 承认两人已交往两年了。这道消息可说是轰动了娱乐界，也让粉丝们震惊不已。虽然不少海外粉丝表示支持，但韩国粉丝们却非常愤怒，纷纷表示 Triple H 小分队的组成很明显就是方便两人谈恋爱的团体，加上 Pentagon 出道前 E-Dawn 就已经跟炫耀在一起了，马主粉丝们谈恋爱让他们心碎不已。不料 Pentagon 的关卡在恋情曝光后出现约5000名新成员的加入，但这并不是件好事，因为帖文区被新加入的网民灌爆了这些所谓的新成员狂 PO 其他男团的照片，要求 Universe 们爬墙追自己的欧巴们，好不容易处理了安铁们挂爆关咖的事情，真正的韩国 Universe 们却开始在关咖发起请 Cube 娱乐和金孝中给予回应要求，当中列出不少疑问和不满，包括粉丝不是因为 E-Dawn 和炫耀交往的事实，而是为何他没有像炫耀那样亲自出面宣布恋情，不满 Triple H 是假公济私而组成的小分队，我认为粉丝是因 Pentagon 的形象而喜欢他们，公开恋情则会损坏形象。至于 E-Dawn 是否获得其他 Pentagon 成员的准许才和炫耀交往，该请愿书未发起前 Cube 娱乐先是宣布取消 Triple H 的音乐节目和签名会的行程，却没有详细解释取消的原因，这也代表 Triple H 的宣传活动突然喊停，不仅是让粉丝们非常失望生气和难过，大家也很担心接下来8月11日的粉丝见面会一样遭公司临时取消，希望对方能够尽快宣布好让他们可以处理退款的事宜。不过 Cube 娱乐未有任何的回应，而 Pentagon 关咖仍是处于无法加入的状态，虽然爱豆们谈恋爱是会让粉丝们难过的事实，也会影响形象，但小编也希望大家可以理智追星，先了解情况再做个人判断吧。